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郭伯，又到普吉来时间咯。今天到底发点黑的好山好水的地方，也差不多郭伯爱多多好有一个老料呢。经过咧罗山村，罗山村一个地方出生一种叫做奶佛山豆腐，啊，地方呢又有咧很多泰式人体验农家的地方，也两者之间又有某个关系呢。今天呢，我们匹配有请到来自罗山村的阿顺哥林医生，来同大家介绍个一个好高好料又好食的地方哦。马上来分享给吧，分享阿顺哥。主持人，提示跳圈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上立安罗林日新在花莲福利。哦，欢迎阿顺哥。阿顺哥，在讲到跳夫之前啊，我想请教一下，想同大家来介绍一下罗山村一个匹配的地方，好吗？好，大家好，我叫。罗山吼，都花莲人福利乡，嗯，哦，啊，这福利乡都是咱花莲最南偏的一只乡，嗯，啊，这罗山村呢，就拄好到福利乡的东岸，哦，啊，这跳白罗山，都抢超个吼吼，都开始有我们讲的欢迎大陆，哦，慢慢的开发了，啊，这是日本时代办过一个样代，啊，这罗山村吼，最主要八十人烟个哈。开始农委会啊就想为老安尼农村啊吼，特别是盛产的东西啊，慢慢的改变哦，所以个得哦八十人烟噶哦，我了解一只亲右面的那个瀑布罗山瀑布哦，讲下那个水冲孔，嗯，噶亲到我了解福建乡镇的管理学生的啊，啊是一般人吼拢会这样聊搞水。所以讲，我哋罗山都很多乡镇算蛮有哦，算有名啦。无咪八十人可以卖九十元噶哈哦，我哋花莲农改厂，我希望any 花莲啦吼，啊一个推翻咯，心里提提着只安咯六亿寸，嗯，都选到我哋罗山哦。哦原来是那罗山村，是全台湾第一的有机农村哦。系，我到九十二年噶吼，都本个农委会啊评定为第一个示范村，有机示范村。嗯，所以噶开始呢，都人多一直到农民是无的哦，本身系应该跳白那种惯性农法，现在我到农民种那种诶有机稻，像我到今年啊吼，有95%以上的农体啊，农田是种有机的。嗯，我说对，九十两年都更加，其实罗山这片全部是用有机的农法。系，哇，安尼这片真是好山好水呢，又有好高好料的地方。安尼，阿顺哥，那糖东人家黑花是海料的，系咪？系，爱讲海料。阿人这边全部都讲海料吗？冇咧，爱像爱妈妈系讲私人，哦，爸爸讲海料。哦，被私人的部分，啊，嗰时候这边的人大部分都头头有讲嘛，前朝嘅时节就有去，啊，有诶，大部分系日本时代嘅时节过去嘅，大部分系北埔这边多发连一来嘛。诶，大部分拢因托信众，嗯，哦，土人韩国庙里，哦，办过去嘅。难怪哎，安尼行到罗山村这边的时候，我有一种很亲亲切的感觉，安尼乡亲全部都来过安尼。啊，前到上街师傅就在客家片就讲，客气街片聊，上次看，哟，你电话未讲客，你讲安尼，其实花莲都推动弄前到客家音，嗯，哦，所以前到音唔低，嗯，认为弄前系原住民代，其实吼，俺哋行业嘛前到前台部分。嗯，所以伊呐袂讲客，伊都花莲推动，吼、哦，伊呐我上次伊呐讲客吼，伊就嘛汤料。嗯，哎呀，汤料都归亲戚。啊，你发其实因为哎罗山村系咧安好的地方，故说阿生工人这片自家也卢卡也喺睇港中嘛吼，有港片。啊，你发嗯卢卡同一个奶佛山豆腐又有冇嘅关系呢？哦，讲到你阿豆腐吼，喺度。我哋要请算讲日本师台甲办过去吼，嗯，我哋要罗山村哦，日本师台都山下，我哋要大山洞，今天喺大山洞哦，诶，即个交通方便，今天冇感觉，嗯，特别我哋办过去甲大山洞哦，个山下就日本工厂做树书粉，嗯，哦，所以甲下就一啲日本人啊，都发现讲。
该到大概顺体话，哦，就托那一下不提了个，哦，讲滚烟泥火山，啊，你讲黑个咯，哪一种水啦？嗯哼，全部哪一种诶？叫做哪一火山？这山底下都有哦。那条木，那条木笋哦，嗯，哎，头山当好哦，没头山下，没山下，很能木笋，哦，那条干下都，那坡几条哈都发现讲，点水啊，哦，昨天拿来做豆腐，哎，哪一种没牛牛嘛？做豆腐，给做出来豆腐，行动一般唔滴个，哎，我俩那哎按按温温的，嗯，哦，给哪一种水用完做豆腐，给做出来豆腐咪木木嘛，嗯，哦，其实行动一唔滴莫了解吼。像个水应该都有哪转去啊？一定会先平等哦，不去地薄的那一份清淡。嗯哼，一般应该都有经验，差不多会平一礼拜。哦，一礼拜过嘿，该条水哦清清，至少应该恁个该滚水强咯。哦，啊个地薄的头白应该都有头白容易感唔低嘛吼，就是讲哎十块十块水。嗯，啊。大家拢认为佮上火的水，上火就应讲，阮建议讲石膏。嗯嗯。哦，其实唔系，我们应该都十公斤前捞了水，那是盐。当地讲哦，佮系捞另外一种安尼做豆腐的加落去的东西。哦，讲建议用到盐卤，嘿，嘿，种个新粉啊吼，诶，强壮。所以应该都做些豆腐，捞盐卤做出来的豆腐类似，大家当地哦，爱钓个。水啊，奈佛山的水吼，按落盐卤啊，其实我钓个了漂白，按落个水吼，我了讲下咯，沾水沾水沾水。哦，我说弄人家讲的，其实中原的四季风的有失败的差，一些失败的差别。安尼，你知噶？因为漂白路安尼有在做漂浮吗？其实漂白吼，大家认为摸钱好卖，嗯，哦，而且的东西大部分拢自家做，所以我钓个浮球呢，因吼动情。弄钱袂做豆腐，嗯，啊，宝妹都已经讲诶，我着老山村慢慢来大家滴诶，哦，我着介台有好料诶蔬菜，哦，大家落去行行，哎，宝妹发现讲，哎，听下我希望也着落料诶因，哦，做得，哦，凑下来有东西好食啦，啊，有物该好搞诶啊，哦，就慢慢来大家想办法留起了下来，宝妹讲，哎，头摆我着了了有做豆腐啊，啊，你老了做豆腐了咋？过程啊吼，总很错系总得往那大家讲，用慢做，那本应地讲，哎，豆腐用慢做咯诶。哦，因为安尼原本喺这个生活之中，哎，伊咧体验，不本大家听下来分享一下，讲，哎，原来其实以前做豆腐都会安尼，本大家做下来体验，好冇？错。哦，哎，以前头摆啊，冇或是如这个做诶中午诶，哦，啊来做豆腐。啊，你发做豆腐，啊需要诶蒙头诶人也爱自家种吗？嘿，蒙头我自家种。哇、哦，啊你你如果更加全部种蒙头诶，也爱一部分种蒙头诶。我阿条本身吼，我阿条自家田又割果田，嗯，然后三分之一种田，然后加下头诶量，是讲安尼做豆腐冇按多嘛吼，嗯，哦，所以加下就三分之一种蒙头，三分之一安尼。是无诶，哦，诶，宝妹，爱七八年前，嗯，转去，噶下，我开始咧想，诶，烟越来越多，嗯，吼，啊，希望，哎，嘛就等于讲，问爱条，你条台湾要买么？所以爱就开始，捞爱条不开，条白，是无诶天呐，弄钱总忘掉，所以今天爱当烟，嗯，弄钱袂中一百。哦，哎，种一期啦，种一期的芒，还有按你熟成差不多一多斤啦。那好地位吼，上海都该三天的吼，我那梯田啦吼。嗯。就因为诶，摸长偏中的梯岸翻，所以一甲梯差不多收诶千个公斤就。啊，你话豆腐都讲到一边，啊，头都你爱还有讲到一类都太子人体验农家，嗯，也跟种豆腐系唔系有关系呀？就台大自然体验农家吼，诶、嗯，我爸爸按的，哦，你爸爸按的，嘿，嗰种也个系诶算命的吗？诶，算命。哦，那行嗰种好，诶，奇怪，也个系都系系体验不同呢，行喺伊啲公司嘅命嘅，行喺伊啲乜嘅？因为我哋系蛮擅长农村啦吼，所以家下大家都讲，应该都是做了啲体验活动，嗯、所以家下我哋要介特别农家咧，弄按嘛体验农家，嗯，哦，所以今日我哋要经验啦，哦，马老农委会哦，信强休闲农业区啊、
忙正式通过了哈，讲、哦、诶、未来会正式通过农业调度兵哦，休啊有休闲农业区哦，诶、欸，加都太加太加多边，我新墙正式的农场，所以今天应该都有那种体验农家。嗯，不过安尼谈讲了农家够亲切，安尼够等于讲，感觉嘛还亲切。因为谈讲农村就哦，安泰啊农家都像安尼隔壁邻舍安尼够亲切，诶、欸，可以落去交流一下的感觉。系啊，安尼话，用办法想讲来成立一个农家咧。拄开始个行个钓就哦，想讲哦，今下都听话有讲过吼，就希望也钓落去，也钓罗山村搞料，料原因，伫做咧留下来下球钓诶。嗯，哦，慢慢咧做咧，当然吼，大家感觉诶，也一好搞，都下当然来。嗯，啊，最主要很有钓因亲友兴趣多，爱钓罗山村。有机村，你钓了那个东西呢，弄成有机的，好像爱总光条嘛，系很有有机认证，所以就钓因都前期望讲，看到了钓一种的那个成长过程了、啊、哈、嗯，所以上次就钓学教的学生的来，就钓线上啊，我就会安排讲，啊你来钓一天看一下，我钓一天是同爱博孙的。哦，都隔壁，出门都可以看得到。我行一下啦，差不多行诶，差不多系300公尺诶，200-300公尺诶。也圈圈诶呀。圈圈诶，所以应该都有希望吼，都有内料诶，不是，唔系做跳浮的，啊，跳浮石河，嘛做咧去天空看，哦，跳诶，哦，上到两半天，应该都有最主要诶，让大家地做跳诶，做跳浮，跪下。这个过程吼、哦，记得先了解。我所在位用安尼名的来来成立一个一个体验的个诶农家，哦，本大家可以来一个交流的地方。嘿，哦，诶，观众朋友，原来奈佛山跳舞系安尼来的哟。诶，奈佛山嗰度奈种水做出来跳舞，用万事咧，诶，大家都唔知吼，等一下休息一下，继续同大家来分享哦。好山好水的罗山村做出来的奈佛山跳舞都带去马个米线呢，等一下我们来爽快下先。不过还有其他问题，先来请教一下阿神哥哦。哎，阿神哥，头头有讲到一个跳舞是用自家种的黄跳来做出来的嘛？啊，人家黄跳有马个特别的吗？哦，我了用做跳舞的跳的是爱自家本因种的。嗯，哦，了只品种，哦，讲关于哦，花莲日号，花莲一号，哦，花莲。一号吼，系你化莲拢改种吼，改良出来体力的品种。嗯，所以今天个条化莲来种芒头的那种的农民啊，大部分选了只品种，了只品种的芒头吼，煮出来头呢清香。嗯，哦啊，伊的产量啊哈哈多，啊最主要佮它特别的对，佮魔法都用技术。哈？魔法都好用机器来数。嘿。要用树安尼一粒一粒扎哦，哦，莫一扎去扎棒啦，安尼抽一抽吼，好，基袂贵，抽的差不多都好扎噶吼，一种用剪刀，嗯嗯，啊，一种棒诶，从来不看那么用剪刀，嗯，我强行动因工，嗯，最主要去两种诶抽诶吼，好扎噶吼，安尼强一种诶，嗯，又得莫去强一好扎，嗯，哦，底下抽好扎诶，顺抽该抽可能要等。两斤哦，差不多，有的上次也会差到10公斤啊，安琪没有哦。系啊，其实所以伊都魔法图，因为个枪个伊那种计时数，安尼魔法图哦，讲分哦，你好扎个，你莫好扎个，所以一般个都要弄清，也种个品种哦，哦，总安当因哦，用因哦，这种计时数，伊数出来个用个吼，蛮好扎个体会程度，所以伊都魔法图用计时数。哦，安尼舒服嘞！哎，做东西也真麻烦嘞，有一般魔术啊，一般书嘅，还会自家一本通。错，所以讲都了吼，啊，因为来大家有按外种嘅，都会了这品种吼，你推翻自家嘅品种，嗯，啊，加特别都会讲嘅，又是飞机改的，哦、啊，从来不卡一条体位吼，我都很有那种嘅验证过，嗯，哎，对，所以我都还是有机防冻。哇、哦啊！
有几个网头诶，经过验证，哦，有迄飞机盖，啊，弄搞是河水冲出来，安尼阿生哥，等一下，安尼先来送一下面试，再来继续来讲，安尼做跳夫，系咪先对跳呢？哦，先来打跳呢，打好诶，咱来做跳夫，好嘛？系，先做跳呢，然后先是跳呢，哇，皮壳啊，吼，肌肉每套冇强壮，吼，嗯，诶，观众朋友，一听我试一下，因为啊。人家用皮的咧，佮跳蛋的米是哦，轻强咧，看风来啊，轻咧哦，从牛腩轻强，阿米都都带很用的呢，是呀。也跳蛋吼，爱轻易做诶，哎，阿就贵度弄些种变角变蛋带落去吼。哇，哎，阿生哥，有佮有假桶冇？一丝丝咧，一丝丝咧，哎，嗯，真是四海一观众朋友。同牛奶强用安呢，我安强呢。冇像安尼一般诶，老板吼安尼食得水水嘛，啊，台湾面是迄淡淡，有计唔咩？真是食得到个台湾个香味，啊，又感觉唔吃，可以炒哦，感觉可以用炒诶。不过基本冇个台湾个豆渣什么，有一点点的啦，这个了水体积变较少，体积呢，你啊台湾那种面诶里间吼，有一点点的你讲的豆渣，嗯嗯，啊淋起来吼，其实还好淋。哎，真是，其实其他个口感改吼，佮尿尿啊又唔会有干不干公司都最底部有东西安尼。哇，哎，这是可以当做个牛奶来吃的，啊唔过有个三两个个食吼。哎，系，伊当然应该都总会台湾莫钱多。哎，所以我今天话，经验就是做挑难买，嗯，但是自动爱不卡买的，含限量的，就是的。上市应该袂多，特别有一张安喏希望广场，嗯，应该袂是三四百，嗯，啊袂大掉去，到大家讲，我爱钓起个种的挑诶，安心。安尼安正规的挑难，等下留下来个这个听听的就是，安尼加下来，安尼如果是一个挑夫咯，哇！汹涌，呜！一跳夫吼，到一百五倍的跳夫啊，莫形容，一行硬撑。哎，真是，你看，哎，冲一下，哦，欸、真是怪硬撑呢，观众朋友。哎、欸，这青葱眼的，莫像一般的跳夫哦，青葱眼的那不会卖各种百叶豆腐的感觉，个质感，佮青硬撑。白叶豆腐佮下又软又弹性，嘿，是吧？有弹性。应该都有两种的方式做的跳夫吼，佮豆蛋白下多。所以佢就感觉很硬，那有杀够多的强壮，都比起很多多蛋白质，所以所有的豆腐底部，所以应该要用那种用盐卤啊，泥火山水做的个豆腐吼，诶，蛋白质含量最多，嗯，因为感觉很硬撑，哦，蛋白质也比较多，因为感觉就下香，嗯，真是，喂，观众朋友，头头安尼，头头是吼，无分太个宽度，安尼天天来来。好、哦，先切一下。我到农场后呢，分大家做好，都做的水洗豆腐，加少少果汁好食。嘿，观众朋友可以看一下，你看，一个豆腐底部几啊个空隙，改色改色，哦，青葱无乜个空隙，是风来的感觉啊，是摆弹牙呢。嘿，几下硬撑，啊，几可能咁啊，扎下。合扁掉的吼，佮底部会空落较细。嗯，不过佮一般都会讲到十九座的条幅吼，佮会空下大。不过佮水下少，所以湿起来，湿起来吼很难撑。佮说观众朋友，我讲讲十多一个跳上面的朋友啊，可以试看那些几年的火山跳幅，真是鬼火势！安尼打枪是都鬼火势的，唔是假嘛？佮什么？还得有农场吼，做好少少，是稳跳有事情，真好事。这工作啊，都系最好势，是嘛？系啊，也系要变过，佮硬硬，佮硬硬点点的。嗯，哦、所以，佮伊是工厂厂一些，弹牙一些的，本去变过一下。哇，嗯，我呢就少少是了，佮硬硬是。嗯，哎，那你除了安尼大酱是，其实要个豆腐，其实他做其他的料理，是嘛？一般来讲，个豆腐哦，用半做最好，吼、嗯，太、哦、其实。真当伊讲用剪都真好势哦，剪臂擦擦，哎呀，用面擦擦安尼，下面是调油，也系讲哎，里面咧哦，马莎比个各种诶，哦，就最好食的，也系讲用板式弄伊做的，嗯，用板式，因为也个调布本身都怪好食的，哇，也个暗好食的调布从调呢，真是等一下来天天来好好的送一下，啊，不过按你暗好食的调布啊。
伊做嘅方式系咩有冇强样啊？阿神哥，做豆腐其实大家拢差唔多吼。哎，稍微介绍，可能我辈用嘅豆腐冇像嘅哦，可以时期加种种，种豆腐水梅做到豆腐，很少像嘅做到豆腐子，俺拢是加种。哦，嗰种对头下种豆腐开始如何影响到一个豆腐好是某一个关键路口嘛？哦，从嘅。做台湾开始吼，一般同个叫花莲改片来种台湾吼，差不多你安尼观察三年初，哦，莫超过三年种，哦，种一般来讲，一般来讲个叫弄起袂哦，到耐打片，哦，安个叫改片呢，蛤蟆很多水个叫哦，一般因讲会做 Q 一 Q 安个，我叫摸，我叫平平入种。挑白种因共种，啊种那个就买个石头的机器，用机器种，啊用安尼托好的台湾，啊一个溜种嘛，溜好工业那度种下去，种个机器种哦，像我叫一工甘雨天，我一工因哦，冇强因用个机器种，差不多三因那度种脱嘞，哦，那挑白种因共甘雨天哦，五沙差不多种一礼拜。哇，很辛苦呢。哎，啊，你发其实做一个奶波山豆腐是一种体验的发通嘛，吼。啊，你做一个体验发通，也差不多一周的时间啊。啊，就做体验量，因哦，就因了差不多嘛，未十五年、未二十年前就开始教因、帮因看，做了豆腐。啊，都开始冇人懂的，冇人懂因嘛，跳板因讲的，来出来聊因冇人懂，就开始慢慢的行八十。人年家就周休二日诶，慢慢的行动因哦对去聊，啊最主要行动因哦去发连聊吼，那就都慢慢的做了，不愿意看，可能大家就热多一些动因哦，所以我就建议下家都本身系一个安体验农家班，做豆腐一个班，啊就因来因都来做，冇因来就冇。啊，像今天个都已经变成了就假假做了条幅，不愿意体验。所以个都慢慢的咯。啊，你按旧年讲的吼，大家袂用 FV 啊，个都有你做乜个都不愿意偏右的。所以今天你按当然的就话当然来聊。越来越当然嘞。啊，你做一个条幅，系唔系对个大台湾人开始做啊？冇咁错。一般来讲吼，你条幅自家做嘛，做条幅之前会先捞条诶。那是浸水。我说阿神讲，恁大头恁系用机器吗？用机器。哦，那个叫为本因哦体验用磨砂。哦，恁体验的发动系用磨砂安尼做。本大家啲讲，台湾因做条腐磨田噶，用手工吼，用用磨砂来磨条呢。我真是本大家安尼咯。所以讲嘿，先浸好。哦，体温一暗部就捞体温浸落水吼，哦，体温一浸不一发，哦，啊去长下尿嘛吼，好嘛，啊过来哦，本了了银行种石磨啊，这个磨砂磨，磨好用木头煮，哦，啊个都系煮好了，啊都上用哦，因讲个条年个布啊，吼，条板因讲那个板帕，然后个种个哦豆渣，哦豆腐条，来理好，理好，哦。嗰病都木跳落去，就脑筋中诶，安尼那转来超过千亿的个火山水，来填落去，哦，差不多经过几分钟诶，要请假个，差不多五六分钟诶，安尼诶头年都会变头发，哦，都开始可以准备来做头发，头发了，安尼就来撩起来病毒母诶吼，母诶扎就会变头发，一般来讲吼，从爱做头。打头呢，开始做了头腐，差不多四十分钟。哦，要过叫，佮说一年嘞，如果来好好体验一下，要跟男的来做头腐。哎哎，啊，你发其实用磨砂没，佮好用吗？还是讲米嘞，你都可以来用。磨砂啊，袂捞手机会偏就拿来聊的吼，因为不记得去搞。不过，那你这用的东西，该头呢会钱多，所以应该要出呢吼，还有一种天磨。哦。冇有这种弄钱啊，用该种的磨砂磨。可能会加点重，可能对走势挪到暗部，可能还挪不过给量出来，懂吗？有可能，有可能。哦，我说真奇妙嘞，做来体验一下，又给发动，鬼好搞。哦，观众朋友，
唐阿神哥的手机，嘿咩对一个奶火山跳舞更加的期待的呢。其实啦，除了一个不同，最好也是自己去体验一下各种哦。休息一下，更多精彩故事，我们马上回来。这个好事的火山跳舞同跳能，阿森哥今天录卡还有那条特别的农产品呢，继续来向阿森哥了，收集一下咯。阿森哥，条都是的暗火色的跳能同跳舞，暗能用暗火的水种出来暗种农产品，嗯，来看到现场有带过来，可以同人收集一下嘛？哦，系，一后背咧吼，系讲的咸菜干，哦，然后搿种的萝卜丝，嘿，搿种的萝卜丝啊，因为搿种的菜脯丝，哦，萝卜丝。哎，也个种系自家做诶嘛？也个妈妈自家种，自家做诶。阿妹做诶，嘿嘿。哇，也系经常用自家碌卡种诶出来做出来诶。哦，也个米托应该改好。哎，通常可能也两种出啊，可以来做嘛个料理。哦，像个菜脯丝吼，一般像个钓不卡来讲啊，吼都拿来洗洗啊，切切啊，然后钓蒜头、辣椒诶，炒都按时清好食。嗯，啊，最主要像个钓吼，做个因讲个夜班，哎哎，做班诶。最主要是这个菜脯丝。哦，然后香菇个钓做哦，清好伊东西。炒个香香爆一边，哇，一定诶好食。啊，搿种诶咸菜干吼，一般来讲哦，像个钓，伊拢因下来卖了做。诶，梅干绞肉、哦啊、最主要梅干菜应该做梅干烤肉。嗯嗯，快来个凤肉啦，也条肉都会出最好。那、啊、你除了要两方找料啊，前面也跟你看得出来，咦，也跟眼睛是，那个是眼的那个诶，高丽菜吗？没，这是福菜。哦，福菜哦，中央是眼的汉人的好食的一个料理。啊，你啊，顺后给干哦。哦，你啊，顺后你啊干哦，是爱自家做的豆腐鸡。用个火山跳舞做出来跳舞衣，哇！一听也怪好食，哦，啊，你中间几包喏？哦，几包是搿种个菜脯，哦，我钓今仔就装四包个，跳白酒都用个干个红装啦，哦，啊，你讲上次你讲按葱，我们应该都有用个台个装，我们好好变，唔惊打烂脱，啊，只要十几刀就打开来，拿起来食得咯。哇，也跟农产品改好，也只有阿神公能录卡章有嘛吼？哎，了解福建吼，大部分啊，乡音不卡，多多少少弄钱没时间做，就农音家了，跳白干苦啊吼，也钓东西一直传下来，嗯，哎，也钓东西，我时间都没做，我又我妈妈头块做噶，我弄钱都去好起来，所以也钓东西。大部分其实挺爱做的，安尼改好啊，好好来汉白可以传下去，可以。我哋蛮希望系安尼，嗯，一啲后生嘅吼，很多东西冇学习了，汉白就慢慢咧都会 fit 起。嗯，安尼除了一个农产品，哎，去交流嘅时间可以带一起，还有来体验一个发动姊妹。阿生哥，你庐山嘅还有那条好高好料好食的呀？我哋庐山吼。当然，请当因慕名而来的，那条哦有机村，嗯，所以今仔日条请当因来种有机的，一条后生因啊，啊上港来看有机村上农样板因的，一条因都会落来。啊，落来那条当然最主要那条推的咧体验活动都是做跳舞，嗯，另外那条很有票个应该炒米肠。哦，一般嘅米肠系用磅嘅，用磅嘅磅米肠，我哋要用竹工去炒哦。用炒得咧，啊，也可以炒出做得。嘅炒当然佢就挑选嘅一些准皮啦，吼。嗯。啊，嘛，请到银行去解用料，因为米磅落去，吼，竹工炒炒啊，都该沾地薄，薄薄薄薄咯。哦。啊，你炒几日就会崩崩出来。啊，都一下哦，佢就挑家人去捞个糖水咯，搞搞，吼，切块咧就做一些。哦，也嘛是一种方式。啊，另外我钓庐山很多族的，哎，对，我钓春红吼就八种族的，八种按道哦。哎，啊，最主要我钓台湾庐山，它就做林妈，哦，就是斗笠。哦，做苏公的林妈。嘿，我钓藏红吼庐山村哦，头个福建人都向进地辈啊吼，我钓庐山村的因最会做。嗯。像我爸爸、我妈妈嘛会做。挨都冇学到嘅啦，人家都冇学到，哎呦，佢要去操一下，我都觉得唔会做。挨都话捞嘅做嘅嗬，
做成一个游程，都到台架内路上认识族的，嗯，哦，了了各种族的诶融土摸强了，像安尼贵族，哦，特别喜福的种，哦，又简族，当然简族给他摸做简的，嗯，哦，做咧后简族孙。哦，啊，又今年啊，还有妈祖，当然妈祖的个祖孙，后尾妈祖嘛做咧，像迄条搭，雕啊雕木，拢是来众多。哦，今年渐渐咧，当然台做个就无物个种个，因为很多东西取代它了，所以今年做个了嘛。但是咧，当然咧，哦，我都希望咧都做个很多会做物个咧，所以林务局就希望咧都俩。资源再利用啊，嗯、所以林务局嘛，又到那本来到一只石皮吼，做竹炭，做竹厨艺，那条条竹嘅，唔系只有个竹笋田，嗯，哦，那老嘅竹嘅，还做斩下来，做竹炭啊，做，基本嘅条系大部分系种有机嘅嘛，吼、嗯，所以竹炭都做咧撒到天后，哦，佢冇配啦，吼，唔讲佢，它可以增加嗰种嘅，养分的吸收程度，嗯嗯啊、所以、它也被列为有机资材，嗯嗯所以我就希望你要到奉新合作，啊，当然我都要该追逐到，哦，像奈佛山该大白手材也是一个生态区，嗯、所以我都要有那种专门的该解说员会图你都去看，哦，很特别的就该有一张有一种草啊吼，全台湾是我都该有的，啊，全台湾像罗山有的哦，嘿，哎呦。哦啊，你这个生态过好呢，个有行过来，真是过来看一下。啊，最主要个带吼，你讲诶，水淹前河，啊，就湿的水，吼啊，淹天的水，哦，啊，就罗山瀑布咯，个嘛前河了，哦，伊个那热天吼，淹天脚，个五个还袂过来哟。哦，啊，你就冲人家个温泉浴冲用咪，可以轻松轻松，有按摩的效果。啊，个钓个钓嘛，就跳白吼，伊上档个意思。你得步道，你啊两眼咧，我都来尽力去咯。哦，就等于像行行啊，嗯，哦，像那条该瀑布区也有一个步道，所以也可以该走行行啊。哇，安尼唐风咧，其实睇罗山村，唔单止可以到一年，也可以到两年、三年，也个行程都冇问题呢。吼、可以去哦生态啦，哦体验咧，也个公司咧都有。安尼阿生哥，啊，迄个迄地方可以迄个睇罗山村吗？做得。啊，到其实啊，到罗山村吼，就会跳白啊吼，龙岩甲味道又到后山个转落一带，嗯，所以不看到又到风景，问题品尝是梦烟啦，嗯，所以甲啊到又心里个体验农家搬家就老多诶，不看风景梦烟，品尝是梦烟带，小可尽力哈，都本来了个烟带。哦，所以我了解有十五间那种所谓的体验农家本掠到上海了大庙，啊也有合法的合法的那种民宿，嗯、所以会带没问题。哎呦，按你谈方呢，其实也给空房间来利用呢，是不是也有一种很多打工换宿的方式，本后生你可以去交流的呢？有有有，像我的布卡吼，上次我哋话做好多年呢，都系。伊来人个集体位来做个计，大量个乌卡，嗯，系啊，系安尼。所以像个条千两烟吼，就两只香港诶大学诶学生诶来个条乌卡，啊，记得讲哦，很难得的经验。系啊，扎个网头诶用手工来塑身，一个网头诶真难得。啊，今年又多多个香港，香港诶应该讲他们今年无乜个农业啦，大部分无像人安度。嗰时候今年天样子，还有感受很样诶。我记得感觉个啊。很当然很难得啦吼，那么真钦佩了两只，喊你西摩的哦。啊，西摩有咩西来哦？哇！我到吼，到早先头五点红窗就是那种诶天虹集体，因为青年嘛吼，所以我到下早到去，下早到去转，记得嘛强咯，五点都红起来。哇！啊，你今年提个点诶几久诶时间嘛？一到一般来讲，我到来体验哦，差不多一个一只梯次啦吼，两礼拜，差不多十公里。哇，十九年都睇嘅，安尼安尼同人听书安尼，系哇，差不多我哋就努哦，今年我哋是暑假啦，嗯，哦热天假，我记得上长假嘛，嗯，嘛就一般就上班嘅机会，哎，都就冲假，马来我哋也听书，就是打工换书。哇，安尼阿生哥，我哋假使讲二千年嘅体验啦，也系讲请人听书，规划一条行程，诶，做得嘛吼？做得。安尼用办去。
送命去吃吗？也爱直接有天巴个标过去。你问下就今天休息拢去吃芒果了吼，所以今天还忙紧急就一个接待中心，所以一般来讲了吼，直接坐去联络那条沙溪啊的哦，长安布卡，嗯，吼，啊，还杜峰啊，是沙溪历史庄，哦，哎，所以就情到上些袂了爱天巴，嗯，啊，最主要还是当是那条农会，那条农会多，那条壮吼。所以那条农会就休闲里的旅游客，一条都会不接到，今仔就安排了那条来俩，所以嘛农会嘛做得，哦，今仔那就请到是网络上 FB 啊，会上头会介绍来特别好料的，那条因为那条路上嘛算有名啦，就会上次因为看个天气看到就会打电话来。故说有青岛的方式，反正只要打青下罗山都有相关那个联络的方式。啊，那个最你要问一个最重要的问题，假使讲安尼是，伊咧人也做在体验嘛，也还讲有其他因素的限制呢。哦，我对一般来讲体验吼，一般都会时间是原因，哦，因为太因同少，因同少无法突做，所以我对有一个基本下限，然后最少的时间因。啊，最多呢，因为场地莫安排，我钓莫超过一推游览车四十三，安如何？啊，我钓个素材莫太啦。安尼，恐吓夹夹落去，请安尼好朋友来去聊一下咯。欢迎你钓来。观众朋友，今日呢，等下阿生哥小姐，系唔系亲相夹夹落去聊聊一下呢？我记得都先打电话来问一下，然后有冇个好料可以安排一下哦。观众要系啊。那边好山好水，外靠大家天数来舒服哦。安尼安尼，怎有安好的料理、安好的农产品可以继续来食咯？今今日请感谢阿生哥带来安好堂的故事，从安好食的料理、农产品，多讲。希望主持人还有大家电视机头前的朋友，欢迎来花莲人福利乡罗山有机村了，希望大家。好哦，来舒服一个后山后水的去老了之前呢，先从俺们欣赏琼哈来运动一下吧。大家好，好好运动。大家向下来运动，郑龙福先生今天教大家来运动哦，一样教大家用一个观念，我来向下来运动，一样爱穿一个短呢，个问题呢短呢哦，吼、哦，是唔得有论呢，会走来走去危险，一个个问题那么安全，我来坐落来，坐稳来，开始愈来运动。也咧，我咧木卡一般来到都差不多高度60公分左右，强强训练我咧输的运动，木主同输的训练，哈、哦，我咧首先来做两片，分你两片的运动，准备好了吗？我咧开始哦，来做试下，一、二。三、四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数小可的顺缘，我们再来做睡眠试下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哦，相当的好哦。人咧输又少可以，安尼顺缘吼，唔怕，安尼等下用棍呢，马些来同安尼身体就可以运动，手啊，吼、哦，也蛮用安尼脚，吼、哦，
露露啊，顺哦，你看俺那叫手放来，慢慢来哦，强强的，这是很多人家来做伢的运动哦，伢的算伊的保健的运动，帮俺的手，帮俺的脚，腰骨总是疼痛，走路是在放放来，问他个敢不敢顺人哦。哦，伢咧嘛是用俺的头脑哦，哦，用俺的头脑强强的哦，哦，强强的，用一下，哦，用一下头脑。哦，真好，好，哦，伢嘛俺的同俺的姑娘，啥平啥稳来，当风。我就看得落来，再来一摆哦，等下慢慢落来，然后来，边落来，然后来，边落来，一做我哋要流汗，身体烧开，要顺缘，有得正常诶。我哋身体都系疼痛诶哦，有运动、保健，阿你我哋越来越健康，越来越快乐。啊，再来同我哋数，望下后面，最后面。放过来，再放个后面，放过来，再摆咯。啊，你输入干板顺缘哦，是看心里。啊，你的运动流一些汗，啊，唔要按脚落花哦。哦，要忙安尼来痛安尼过呢。将啊后面来，哦，同脚轻轻地放上来，放落去，放上来，放落去，按你的练习做一十下款式呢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哦，按你按呢。太脚，还用安尼脚带，仲有运动到哦，哦，数嘛嘿哦，数有放个量，安尼控好了运动，再来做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哦，相当好哦，也慢安尼来做一个脚。提脚同骨呢，强强的骨呢，所以要用两片钱的板黑咯。哦，强强的表垫，哦，阿来数左垫后面的垫呢，存起来，阿来做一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嗯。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哦，啊，点十秒钟，看是你要跌落来冇？跌落来又要紧冇？冇要紧哦，主要训练个呢脚，唔要臂膀多来哦，哈、哦，十秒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相当的好，再来放落来，我们再来做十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九、十，哦，我哋坐下等你，个重要，
啊，文天，啊，您都唔要跌落来，吼、哦，啊，文天哦，那唔要危险哦，吼、哦，所以我来做水面试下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做位相当的好哦。我哋同过年拿放起来，也慢慢地来做一下前面，一下等放，训练无困难的方式来我哋试看试你哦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下，然后再做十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哦，我呢啊，过年呢，今日呢，我呢从头再做一遍。第一呢，如何我呢拿灯下呢？过年左薯片，右薯片，平同一下诶。哦，慢摇，慢按下，等风。哎哈，当好，我来慢用过年呢，同我的身体，哦，缩缩啊，哦，缩缩啊，我的头呢，缩缩啊，哦，缩缩啊，啊，过来，我来是在冰啊，后面夹放来，冰落来，夹放来，冰落来。一般是在冰箱的前面，冇必跌落来哦。大家今半日好个安多哦，哈、哦！今半日安尼过年送多一片，和和圆通，谢老夫先生，下拜见面咯、哦。